嗨，大家好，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双，它叫 Easy Boots 350。这双鞋你不可以不知道，因为就连美国总统奥巴马他都有，所以你在很多的街拍网站上，你都会看到这双鞋的出现。这双鞋台湾售价是8000块，但现在呢，你更买不到，因为它现在炒得更凶，它要20000多块。Hello， 20000多块，买这双鞋。他在刚出的时候，我看到他，我就非常喜欢他。我等一下呢，就会拿他来做穿搭。那我们马上开始吧。那现在呢，我要来分享一下我穿搭完的感受。其实我觉得它没有很难做搭配，可能是因为黑色的关系，所以其实它在颜色上面本身就蛮好搭配的。穿这双鞋的感觉，一开始很像在穿 Nike Rush Run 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我一开始穿上去会觉得，怎么上面这么软？因为其实它其实上面是做一体成型的，感觉有一天会被你冲破，脚头会露在外面，感觉很薄。但我不知道有没有人真的这样子，所以如果有的话，你可以拍照，然后在下面留言看看，我想要看这件事会不会发生。其实它好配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我觉得它没有这么多的线条，所以它让你在没有穿这么运动，你也可以穿这双鞋。像我刚刚如果示范韩系的风格，一样可以配这双鞋，我就觉得其实蛮屌的。再来是因为价格的关系，它其实真的有点高。如果你买黑色，我觉得你在搭配上会不够显眼。它其实还有出另外一款是米白色跟黑色的那种混搭，像说这种数位迷彩的感觉。所以我觉得那一款其实在现在秋冬也蛮适合的，因为其实你秋冬身上配的颜色其实都是偏深色，然后你穿那双鞋反而就会跳出来，就会变得大家会知道哦，原来你穿的是这双鞋。反正8000块就有8000块的价值。那这影片到这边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可以订阅我们。如果喜欢这支穿搭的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个 like。之后呢，如果想要看更多球鞋穿搭的话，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说。那这影片到这边，拜拜。